养猫成为也算一个还不错的男生吧，偶尔打扮一下自己，有时间也会健身，管理自己的身材。万圣节别人化妆，我靠吃肌肉男，也会去新西兰交换学习，在阿根廷到处教人说中文，在珠峰脚下吸氧，在布达拉宫门前撸猫，拍好看的照片，当老师，做主播，还去拍了戏完成小时候的梦想。那时候的我真瘦，跑去演出。降学很有诗意了。那么我建议的是学看好朋友的弗拉明歌秀，跨年狂欢到模糊，骑马，画画，谈甜甜的恋爱。养猫之后，我不想出门，只想陪着我的猫。我可以变成邋遢肥宅，但我要把我的猫打扮成漂亮猫。去年的全家福，今年又加入了两个小朋友，每个仔仔都是我的爱。